大家好，我是悠悠。新放的鸽子已经全部都回来了。新放的是有六只，其中走路上放掉了一只黑色的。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这就是其中的那一只黑色的国雪。看它那个脚上啊，还有格斗呢，证明了它的年龄不是很大，刚开家没多久。它也知道回来呢。这只也是其中的一只花头的小母鸽，这一只恐怕大家都不陌生了吧，麒麟花的那只小公鸽子，还有这只红雨点，看脚上还带着我家的那个脚环。接着就是这两只公鸽子，瓦灰的，这里有一只，这边窝里面还有一只，他们两个算是我鸽舍里开家最早的鸽子了，去年的鸽子。有的鸽友他就建议说，直接20公里啊、50公里、100公里这样熏放。还有的鸽友更离谱，说50多天的鸽子就可以拉到100公里直接放掉。这样，咱不说它好与坏吧，就是说它直接这么大的强度啊，它能回来吗？这是测试，精中选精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还是循序渐进驯放比较好。其实这种就是单只放也不是难度很高，因为它飞过两次了嘛，这条线它已经飞过两次了，其实也是。要是如果丢的话，这就证明这个鸽子太不行了。最近鸽子都开始有那种开始求偶配对的行为了，马上已经进入天冷的季节，也就是产蛋适宜的季节吧，不是太冷也不是太热了。我打算把这只大鼻子给它配一只我那个兄弟支援的那只台鸽，让他俩配对试一下。这个大鼻子还行，我感觉不需要做那个保健品调养，应该没有问题，正常产精的那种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你们训鸽子都是从多少公里开始？请在视频下方评论留言，我们共同学习进步。再见。